先生、太太，你好吗？我要自我介绍，我的名字叫欧米 Julianti， 我今年24岁，我的身高154公分，我的体重69公斤，我是高中毕业，我信仰回教，我还没有结婚，我有一个姐姐一个弟弟。我排行第2，我的妈妈爸爸是农夫，我从印尼西爪哇来的，我以前在雅加达工作1年做家事，跟3年在工厂。以上是我简单的自我介绍，谢谢先生，谢谢太太，再见，拜拜。